上海话是门老妖的语言，记得小辰光，我蹲辣马路高头听到一首歌，一开始我以为是日文歌，但是听法听法，居然唱上海话了，伊讲，我当时就觉牢了。搿么阿拉现在想想看，韩国人、日本人、泰国人一道讲上海话，会得发生啥些情况？看一记。大家好，我叫朴泰兴啊。大家好，我叫松本米郎啊，一个。哎，我叫石兰，我是石班的弟弟，石班来给你当。石班，过来！哎，你等一下就过来了。哎呀，过来要领你说说的。没叫，死也没说，说给亚弟心要去说的是，说的是说的是，各自各道，是的。阿里哥，看到吧，一直一直。耶，亚弟心你都吃过。没来，阿妈，我没吃嘛咯。哎，阿拉耍了耍。哎，太好了很，太。好的啦，好的啦，我说开始，饿死。哎，搿是啥物事呢？搿是伊东西。来，开吧，吃点啥了哟？吃搿只，吃搿只，红豆泥。胖胖胖仔奶，吃啥饮料好呢？侬想吃啥饮料？一样呐，鸭子。可乐些，别！我没了解水果啊。那个，味道点吧。哎，零零零零零，汤当吃旺奶。啊！太鲜了哟，好鲜鲜的眉毛留下来。嗯，哎呦，鲜，真个鲜。可以，给他看一看。哼，不得个，不得个，不要去想伊。哎，你的看见吗？不干，你就啥本事？哎，你的，你看看，不干，你就啥本事？阿娘，去去啊！根本就是哪里看？哎呦，我们人生都娘不到，什么？侬好久好伐？夜到来三五卡一卡。